我只想做你心中的英雄。我哭，我笑，这间房啊，我就不动了。闺女回门的时候，也有个地方住。是啊，这样子最好。哎呀，慧茹这孩子，啊，我担心了一天，没想到最后还挺平顺的，没出事。他还能怎么着啊？人这一辈子，谁又能由着性子活着？可是，就是我让他读了太多的书，害了他。我现在倒宁愿他从来没读过书。哑巴，你给我回来！我说你冲着门口这么一指，算是怎么回事啊？嘿，你这个哑巴，你还真跟我窝气是不是？行，你就跟我生气，你再生气，我也不让那个娘们住进来。哎，你，哑巴，谁呀？哟，王爷啊，王爷，五阿哥，你们回来了。王爷，屋里说。嗯。王爷，请，请。甭问，准是四阿哥又得意了。五阿哥。那你也不必这么不高兴啊，田师傅，咱们甭跟老四斗了，咱们斗不过他。五阿哥，这么丧气的话，我先不论你为什么说出来，反正我听了，我不佩服你。田师傅，四哥确实好。他的办法和才学，咱们是比不了的。田师傅，吴二哥说的没错。四阿哥这回是真露了脸了。咱们别急，这我早就想到了。早想到了，为什么不跟我们说啊？我想到的是。四阿哥必定是走的时候就有主意了，不然他也不会那么玩命的读书。算了，我也觉得没主意了。我本来是让四阿哥留在那儿，我和老五先回来，看看你有没有主意。可是没有想到啊，四阿哥没回来，没回来，留在那儿了。
你们可否听说了一件事儿？这朱新仁的闺女可是嫁人了。嫁人了？哼，嫁就嫁呗。行啊，老朱这回该回家抱外孙子去了。嗯，慢着，咱先不管他抱不抱外孙子，可是有样事儿啊，这也是齐东野老的胡言乱语，可是我听着呢，他就像是真的。这门婚事是皇上指的，皇上干嘛给汉大臣指婚呢？那还不是因为……啊？田师傅，您说。因为朱新仁这闺女跟咱们的四阿哥他有一腿。啊？有这事儿？我刚说了。其东野语不足采信。完了，完了！我说老五啊，别老叹气，成不成啊？您想想啊，老四都干了这么混蛋的事儿，皇阿玛还拢着他，护着他。我说完了不过分吧？五阿哥，多的也不说了，今儿个你就先在我这儿歇着，咱们想想明天面奏皇上时候的说辞。事儿是四阿哥干的，咱们不能让他把好就这么便宜占了，是不是？也好。新仁兄，哎呀，哎呀，李刚老弟啊，新仁兄，你这可是不像话啊，简直是太不像话了。大小姐成亲，虽说我送不上什么像样的礼物，可是我好歹也送夫喜帐的呀，不给我面子，简直是瞧不起我。不是我瞧不起你，是我瞧不起我自己。你这叫什么话？没道理啊。这婚是皇上赐的吧？你嫌皇上赐的婚不好？他们还是不说这事儿了。三阿哥上书房，五阿哥上书房，六阿哥上书房喽。朱师傅，好事儿，好事儿啊！哎，什么时候补顿酒啊？三哥，这可不能开玩笑，这怎么能开玩笑？这是皇阿玛赐的婚。哼，好了，咱们不说这事儿了。该开书房上课了。师傅好。皇阿玛，儿子窃责地方，务必死守大坝，结果幸而无恙。嗯，这件事还真是下了朕一身的冷汗。原本没想到今年会发这么大的水，如果真出了事，那朕倒不知道如何替你们辩解了。本来是让你们历练的，结果倒变成了，还好，五阿哥和四阿哥都能拼力向前，结果保的地方无事。朕想问问，老四的那件事是怎么回事？说是居然改了成例，简直是。这成例原本是祖宗定下来的，怎么能居然就改了呢？五阿哥年轻记性好，五阿哥，你说说怎么回事？皇阿玛，儿子正想奏报此事。你说，这件事儿子和四哥力争来着，可是四哥他不听叔叔的，更何况是我。哦，有这种事？是，四哥这回怕是替皇阿玛惹了麻烦了。本朝向来重视成例，力不轻改，祖宗制度也不轻动。如果开此先例，地方官就可能不重成例。老五，你不必再说了，朕懂了。五阿哥，四阿哥办事向来是持正守公的，你这是……云碧，你也不必说了，朕已经下旨，让老四尽快回来。
参见四阿哥。免礼。两位请坐。谢四阿哥。四阿哥，我和孙知县想好了，和你一起进京。为什么？这回四阿哥的麻烦恐怕不小。我做了好事，有什么不好啊？好事是好事，可是本朝的规矩，做好事如果破坏了成例，那不一定能得到嘉奖。不管怎么样，反正这事儿我必定是照着咱们商量好的去做。两位一定要处理好各处的损失，李大人也不能轻易的离开大坝。京城你们就不必去了。也好，不过四阿哥，如果这事儿有什么错处，我们两个人还想担这个错。是啊，我也是这个意思。两位的好意我心领了，可是我还是……四阿哥，在下坚持，四阿哥在浮陀这一阵子所作所为让我们两个钦佩不已。皇上有四阿哥是皇上福德之报，也是百姓的社稷之福啊。不能这么说。是，可是在下只怕一件事。李大人怕什么呢？在下斗胆也不敢说。你说又何妨？难道咱们不算是朋友了吗？是这样。庄亲王和五阿哥走的时候，我感觉他们心中不悦，而且据说五阿哥和庄亲王走的时候收买了些歹人，让他们说四阿哥和我们私改成例，拆毁民房，驱虐民夫。四阿哥你也知道，林子大什么鸟都有，有不良之徒得了银钱自然会去做假证的。两位想多了，这事儿可能还没有两位想的那么复杂。这次水下来咱们事急从权，自然有妥当的也有不妥当的。四阿哥，谁都知道您是为了百姓好。是啊，当时情形也只有您的办法能保住大坝了。哎，话不能这么说。功与过，对与错，我都不在乎。我只怕皇阿玛那里我答应浮陀县百姓的不能兑现。四阿哥，您为百姓想，为国家想，成与不成浮陀百姓都会感恩不尽。不过请放心，我会尽力的。慢点慢点，别扬起会来。哎哎，你们也小心点。哎，老孙哪天到啊？回皇上，您前者让他多留一阵子，他又把当地的善后布置妥当了，所以我想应该也就在这两天了。老四办事很像朕的风格嘛。皇上如此看重老四，老四必定不会辜负皇上。可是老四有一样，他就是太重人情了。朕有的时候也替他担心，也许他年龄大了就会变。可是眼下，皇上请您放心，臣必定会盯住老四的。今天入秋，书房也该放假了，等老四回来咱们好好过过这秋节。秋节？皇上，宫中三大节是元旦、冬至、万寿，这秋节是怎么回事啊？朕为天下主，想跟自己的儿子好好聚聚，难道不行吗？臣当然是高兴之至，秋节就照着冬至由臣做殿监好不好？当然好。臣这就会同礼部，你出礼制规程来。好。哎，老头子，你可算回来了。老头子，你说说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出了什么事了？今天是慧茹回门的日子，她这婆家照理应该来个人知会一声。我想他们应该懂得这个道理，所以我就等着，可到现在连个人影都没有啊。那咱们看看去。哎，我说别太着急啊。
慧茹。哎，慧茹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怎么见到我就行礼啊？老夫人嘱咐过，平时见了你都要行礼的。哎，咱们两个是夫妻，夫妻还行什么礼啊？啊，少爷请上座。哎，慧茹，你在看什么书啊？这叫松雪诗，是一个原课本，我从家里带来的。嗯，我看看。嗯，怎么，我不能看？你看吧。嗯。嗯，不错。少爷，少爷，哎，你这混账东西！少爷，我到哪儿你就跟到哪儿。我说你就不能让我一个人好好待一会儿啊？是这样，老太太让您和少奶奶过去。慧茹姐，咱们什么时候走啊？走？去哪儿？哎，今儿是回门的日子，您忘了？少爷，今天是少奶奶回门的日子。哦，是啊。那咱们待会儿上我娘那儿说一声啊。嗯。嗯。孩儿给娘亲请安。不用跪了。立身，你怎么这么不懂规矩？你没事去读书，还要考学差，干嘛老到别人屋里去呀？别人屋？那不是少奶奶？你在家怎么样我不知道，反正到了我这里来，一日三餐都归你管了，我操持了一辈子了，也该你操持了。是，可是我知道你不懂，可是你也得学呀。你还打算让我活到一百几十岁陪着你们呢？是，我知道了。我从明儿起我就……何必明儿啊，少奶奶，打今儿起你就去吧。嗯，是。我知道了，夫人，我们家小姐在家没干过这些活，我是丫头过来的，我去就是了。迎春嘛，啊，你说这些是第一次，我不怪你，可你记住了，你在富察家也没这个规矩吧？主子说话，你敢在旁边插话？我少奶奶，甭拉他，他要是乐意说，你就让他在这儿说个够吧。我，那我们下去了。回来，少奶奶，我问你一句话：打进了这个府，你可没叫过我一声娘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娘，我不贪你这一声，只是我们府上不能没了规矩。嗯，我知道了。算什么事儿嘛？什么夫人啊？板着个脸像个夜叉。再说了，做饭谁不能做呀？简直岂有此理！好了，迎春，你别胡说了。还用我说？慧茹姐，你真打算下厨房啊？我怎么不能下厨房了？这可不是你干的活，我怎么不能干呢？慧茹姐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你心性这么高的一个人，怎么能忍得了这个？我要是告诉你为什么，那岂不是很无趣？行了，那你就憋着吧。哎，我说慧茹姐，我怎么觉得这徐夫人是个瞎子？你说什么？别胡说！我看她像瞎子。可是他好像什么都看得见，真够怪的。好了，走吧。
四阿哥，还要不要添点什么东西？此地偏僻，可是也还能找到些个饭庄子。不必了，我这吃的挺好的。我吃完了就不歇了，我赶路回去。天这么晚了，四阿哥，这儿可从来没有赶夜路的呀。离京城这么近了，我就赶着点夜路，明天一早就进城了。老四，你要赶夜路，我陪着你。小叔叔，哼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是来接你的。嘿，嘿，嘿，小叔叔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当然不知道你在这儿，可是我一路上盯着来京城的人，到了官驿我先看一遍，我想总能碰到你。你有什么急事吗？不然你干嘛跑出来接我？没急事我就不能来接你了啊。哎，伙计，赶紧的准备点儿，有没有酒？有酒，小的这就去拿。哎，怎么着？又来一王爷？是啊，今儿真是抖到天上去了，伺候一个王爷，一个阿哥。哎呀，我拿酒去了。哎，不必伺候了，你下去吧。是。小叔叔，我是不善酒的，你知道。我也不善饮，可是今天必须得喝两杯。来。那好，那我就闻香陪君子了。好酒，干烈至极。来。小叔叔，你来真的没事儿？没事，说了没事就没事，就算我来这儿喝酒吧。啊。哎，我还忘了问了，这蓝珠子怎么没来？老四啊，你问到这个，我都要说说这个奴才了。这个奴才简直没用到了极点，不是回去拿东西吗？怎么知道再想走的时候一下子摔伤了？哼，怕是这会儿还没养好。老四，我给你换个奴才算了，这个奴才笨到家了。不必了，我倒觉得他心地好，是个可用的人。不说他了，老四，来。老四，你这趟差事办得漂亮。是吗？可是我怕皇阿玛不会同意我答应佛陀县百姓的事。怎么会？我来也是给你个底。其实皇上非常欣赏你做的事，只是皇上必定也不能夸奖你。老四啊，你要明白，做皇上的有的时候你做对了事也不能夸你，谁知道会不会有那不成器的宵小借机会把一部好经给念歪了。夸不夸我，我倒不在意，事情的成败我也不是太在意，我只在意百姓们和地方上不要受我之累。不会，当然不会。不但不会，老四，我告诉你，你做的事我只有佩服，没有胆子做。小叔叔，你这话可是真的？当然是真的，不但我佩服你，其实连皇上也佩服你。小叔叔，你酒喝多了。好，你提醒的对，我不该说这个。好了，咱不多说了，今晚咱们联席而卧，畅叙别情。儿子给皇阿玛请安了。皇阿玛万岁万岁万万岁。起来吧。谢皇阿玛。老四，你辛苦了。儿子让皇阿玛操心了。你的差事办得有对有错，你知道吗？儿子知道。皇阿玛，儿子当时事急，来不及请示皇阿玛，所以此时不说你的功过，
浮陀的事，就如你所请，照你想的办就是了。儿子，谢皇阿玛。云碧啊，你先陪老四回去歇了吧。是皇上，臣先带老四回去，皇上叫他的时候，他再来细说浮陀的事。好，你先下去吧。儿子告退。臣告退。嗯。没想到皇阿玛答应得这么痛快。是啊，这下你放心了。免了。爷，您回来了。奴才是个废物，我摔伤了，不能到浮陀伺候您。你摔到哪里了？没关系，已经好了，好利索了。爷，我伺候您就是了。好了，老四，你也歇一会儿，明天要过秋节了。秋节？什么叫秋节？哈，本来宫中就是三大节，现在皇上给添了一个秋节，所有的仪制都照着三大节来。啊，嗯，秋节。哼，你这是瞎操心，乱伤心。女大当嫁，你怎么知道人家不愿意早点嫁个人家呢？贵妃娘娘，慧如她，她是……那件事都是传闻。四阿哥是什么人？四阿哥是天皇贵胄，他怎么能那么不懂规矩？你要是说出那种他和汉人女子有什么的话，那就是害他。你愿意害四阿哥吗？贵妃娘娘，就算是不让他们见面，又何必弄得他们那么苦？敦儿，你是富察家的闺女，你也知道规矩，你再这么闹下去，难免就要给富察家惹麻烦了。木已成舟的事，人家都没说什么，你倒要把自己往里搭，还搭一个四阿哥，你说值吗？请皇上御驾。准请。子茶，谢皇上恩典。起来吧。好了，起来吧。谢皇阿玛。皇上，内务府恭敬宴席。好，上来吧。这，上菜。哎呀，对不起，朱老爷，少奶奶出去了。出去了？是啊，一早就出去了。他该回门了吧？是啊，前天就该回去了。我们来说少奶奶出去了，怎么今天又出去了？这谁知道呢？主子们的事儿，我们怎么可能知道呢？哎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我们闺女进了你们家的门，就跟蹲了巴黎子似的，有进无出啊。
这话跟我说不着，我可什么都不知道。哎呀，算了算了，咱们不说了。哎呀，什么叫不说了？我今儿个非得进去不可。哎，这不行。哎呀，啊，劳驾你啊！等少奶奶回来，你跟她说一声，就说家里人来看她了啊。是，走吧，咱们走吧，走走走。你说这叫什么事情啊？啊，怎么着？说不让见就不让见呢？别斗这口气了，惹翻了婆家，倒霉的还不是咱闺女啊？朱老爷、朱夫人，啊，两位慢走。请问你，我见过你吗？我是徐府的管家。哦，哎，你们这徐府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家闺女嫁到你家，连见都不让见呢。您二位不知道，徐家的规矩大，而且老夫人的脾气也大。您两位千万别生气，少奶奶在府里好着呢，等我回头跟她说，让她回府上看您二位去。哎呀，那就多谢你了啊！我还有事，不多说了，先走了。好，咱们走吧。臣告退。嗯。上茶吧。这。上茶。秋天平常是没有节的，这回秋天有了节了，是因为朕高兴。来啊，放赏吧。万岁爷赏三阿哥、五阿哥、六阿哥各暖宴一方。谢皇啊，赏三阿哥中正仁义寿山石图书一方，赏五阿哥温良恭俭寿山石图书一方，赏六阿哥尽德修业寿山石图书一方。谢华阿玛赏赐。老四，没你的赏。华阿玛，儿子已经得华阿玛甚多了。哼，朕把你给忘了。来吧，朕就给你口肉吃吧。老四，赶紧的，上去。谢皇阿玛。我这是新得的好茶，虽说不是用梅花点的，可是也用了好几种花，很是清香。请。今儿老四可真够没脸的。怎么回事？啊，是这么回事。今天众人都得了赏，阿哥们是每人一块暖宴，还有一方寿山石的图书。可是老四呢，什么也没得。会有这事儿？这可不大对啊。照说四阿哥最近是有点得意起来了，可是这怎么会？田师傅，还有件事。我一直也想不明白，皇阿玛怎么临了给他挑了块肉吃啊？哎呦，您怎么了，田师傅？走了走了，您别急，别急啊！不是我糟了，是咱们糟了。怎么了，田师傅？不就是一块肉吗？这叫做肉之刺，
从来都是大街上皇上赏给太子的。啊？所谓做肉之刺，取法古人。古人。行了，田师傅，您不必说了。我想起来，我明白了。哎呀，我头两天还说了老四坏话，我更糟了。事已至此，我也不用说了，打明儿起，咱们都赶紧的讨好这位未来的皇帝吧。哎，田师傅，您说他喜欢什么呀？我要是有，我绝对不吝惜。三哥，你怎么这么没志气？哎，什么叫我没志气啊？哦，你有志气啊？那你跟他干去啊！你跟我瞪什么眼？趁我瞪眼，我不服气。真是没想到，田师傅，难道咱们就真的没办法了？我可不信，我就不服了。怎么着，他要是得了势，难道还能让咱们好好的过下去？田师傅，您得好好想想办法。我也是得罪了他的，咱们再这么下去，岂不是没活路了？嗨，那倒不至于。谁都知道四阿哥的为人，四阿哥会对大家伙好的，是不是？行了，田师傅都没主意了，我就更没主意了。我走了。我这铁帽子王是没戏唱了，我也走，回去做我的春秋大梦去吧。田师傅，其实你有主意了，是不是？五阿哥，我就不明白了，这三阿哥都踏实了，你怎么就不服气呀？是不是？我就照直说了吧，除了那个位置之外，还有一件事，就是富察家的那位。五阿哥惦记那位，那是天下皆知啊。张嘴。哎，田师傅，您老必定有办法，要不然您老不会这么悠闲。您就说吧，眼下有没别人？办法我是没有。可是我一直在想着一件事儿啊，哎，你说说看，这围魏救赵是怎么回事来着？我打算过两天开这个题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您还开题呢？您开的什么题啊？围魏救赵，这算是老掉牙的题了。我倒觉得这个题如果开出来了，那必定很有意思。算了，我们走。田叔，告辞。五阿哥。还得好好做题呀。这四阿哥最近有些烦心事儿，未必做得好。老四有什么事儿？五阿哥，这事儿您知道，他从前是和朱新仁的女儿好来着，皇上知道了就把那闺女指给了徐家，可是四阿哥还不知道。若是知道了，可又是一件麻烦事儿啊！哎呦，恕罪恕罪，我得歇歇了。
我和慧茹没有婚姻之约，可是我们……我不相信他会那么简单的就嫁了。这不是别的事儿，你是去跟皇阿玛讲理，你不想想，这成吗？爷，您听我一句话，这句话也许您不爱听，可是爷，咱们跟谁较劲？不能跟万岁爷较劲，更不能跟命较劲呢，爷。